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宇哥。现在是涨潮，然后我们这边赶海就没什么了，然后钓鱼的话也没多少鱼。但是我看了一下那边有很多人在那里爬那个螺。现在我过去那边看一下，带上这个过去看一下，能不能派上用场。 也是在爬这个白贝，直接捡，真的不用爬。哇，看来还是捡的比爬的好啊，这么大。哇，捡到一个大螺，这螺好大，我不知道是什么螺。 随便抓的，爬什么爬呀？直接捡。哇！这是生蚝，不要了。你看，大家就坐在这里，这么多了，没换过位置的，换不位置的，种客真嘅得个咯。这也太多了吧？如果有些小的就不要了，有点大的，这个小的就不要了，太多了吧？随便一抓。 乌就碗腰，你看一抓大大小小的，还有壳，把小的放掉了。嘿，哈哈，太爽了吧！就这么捡。哇，这个小的不要了。 咦，哈，随便捡，这个大，这没有。 现在我已经捡了有半个小时吧，应该有2、3斤，他们还在捡。这个螺在吃这个白贝螺哟，哇，它里面应该是那个寄居蟹，然后它现在在吃这个白仔。 先放着，大家回去再看一下。啊，这个单单看贝壳就很漂亮，这个颜色，还有它的完整度，放着。哎呀，这可以，这可以。即係石咁樣炸咗咯，好多啊！即係我就嚟350斤咯，啊！即係我就嚟350斤。 捡了有半个小时，就大大小小就这么多了。我现在就先回去了，反正这里2斤多，打个糖也是够了。现在有个朋友回来，我去接一下人，所以现在就先回去了。回去了。 终归还是有点收获的，骑上我的沙雕车，
蛮多的，就捡了半个小时。现在先放这个水扬一下。